头一天晚上开4个小时抵达底特律，烤点串，喝点酒。明天起早去钓鱼。刘叔把他的2个小挪威呢也带来。租的 Airbnb 一天100多，什么都有，非常不错了。吹着风和你看车窗的风景，看星空就躺在好莱坞山顶。You don't know that just you and me. This is so wonderful. 第二天一早5点钟来拉船。天要亮了，现在是5点半，早上，准备下船了。不动。下船了，开起来还是挺冷。看看岸边的人没亮天，就得去占位置。到地方了，下锚开钓。之前用惯了纺车轮，可以随便的用力抛投，再用这个水滴轮的话，肯定会扎线。你就得调节好，并且适应这个抛投习惯。毕竟路亚还是水滴轮比较方便，省时间。像这个地方鱼很多，只要你的竿和线够用，直接硬拔就可以，不需要调节卸力，跑了也不可惜。鲈鱼身上的鱼鳍还有鱼嘴还是很锋利的，所以要小心。摘鱼钩的时候，只要掰住它的嘴，它就不会乱动了。钓满1长冰桶，先拿上岸。炸线现场，很多人炸的厉害，解不开就直接剪掉。这就是很多人不玩水滴轮的原因。但是水滴轮真的方便，适合打频率。又钓了1桶，钓了1上午，可以撤了。回来开了4个小时，困得要死。开始清洗装袋送鱼。上鱼集锦我会发在下一个视频，想看鲅鱼过瘾的兄弟们点点关注。